日前，叶一茜在微博晒出一组爱子的生活照，并留言称：“小小少年很少烦恼，但愿永远这样好。”照片中，他的儿子坐在沙发上，表情可爱有趣，不时吐舌头卖萌，可爱至极。这条微博也引来众多网友争相评论，纷纷赞叹小靓仔太可爱了，帅呆了，基因好强大的一家。还有网友留言称：“遗传了你们俩的全部优良基因，太帅了。”据了解，田亮2013年带着外形甜美的女儿 Cindy 田雨橙出演某亲子真人秀节目，父女之间逗趣有爱的互动深受观众喜爱。事隔3年，她将再度出演该节目，只是带着的是儿子小靓仔。才3岁的小靓仔就有深邃五官，先前曾被网友大赞像混血儿。而在节目日前公开的预告照中，他张嘴惊讶的模样更是神似香港男神吴彦祖，帅气外貌引起不少讨论。另外，小靓仔本名田晨宇，刚好是姐姐本名田雨橙倒过来念，小亮点让网友惊呼名字取得很用心。而姐姐在节目中因英文名 Cindy 发音而有森蝶的绰号，有网友笑说这次弟弟出来会不会叫森婉，还未正式亮相就已引起网友热烈讨论。